那位三界笑柄又飞升了。哎，开盘买定离手，赌这位太子殿下这次能坚持多久？我赌一年。一年太长，我押三天。伏魔降妖，天官赐福。哎，怎么有个孩子掉下城墙了？别害怕。死了死了，太子表哥杀死妖魔鬼怪了。世事难两全，仙乐乱凡人间，但比剑渡难关，何故陌路见。月深桥影边，且挥剑借额面，豪君宴凭满身豪气，白眼向青天。为我山隐远，闻飞燃才看脸，何人贪心安然，多命尽一线。心之无所思，生平大好喜鹊，昔日情怎敢他与之作抛砖。恩主在无间，何处是他愿，情灯明灭无处期限，人心总善变。世中风儿已自恋，一红烛惹红颜，等三阙牵红线，心有一人共缱绻。神武大姐惊红颜，从此镌刻心间，蝶翩翩风浅浅，一往情深未敢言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主心，没有谁生来就注定是人间正道世界中心的。也许你喜欢围着另一个人转，但别人未必跟你一样。殿下，你这个人吧，有时候很聪明，有时候又很不聪明，有时候很心软，有时候又铁石心肠。我是不是很讨人厌？对不起，我只会打架，但是我打不过他。你是人间正道，你是世界中心。悔过，笑死人了。你跟我谈悔过之心这种东西，我告诉你，没有。我今天的一切都是我自己争来的，没有的东西我要去争，没有的命我就自己改。我命由我不由天。明兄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都是我们的错。我可是因为我才这样的，他疯了，他疯了，你看到没有？我，你叫错人了。我想死。你想得到吗？我就知道你不敢杀我，任凭我怎么羞辱你，只要我拿把刀放在别人脖子上，你就奈何不了我，你这个没用的懦夫。对我来说，风光无限的是你，跌落尘埃的也是你，重点是你，而不是怎样的你。明兄是我最好的朋友。西红尘风流邪，独身边明光断，不悔这恨间。谁是便如烟，何残酷何残变，无需怨，明知怎自本勾门前。
去不及天，我命由我不由天，总是许人美言。爱做佳人俏小姐，会生轻言笑言，金酒台金梦魇，奈何抉择总难圆。无他问情断孽缘，只为了却执念，趁朝处难回首，只因此言难成全。爱记那日与儿执手，白夜行书提离思，闲愁到处寄予君之秋，心缭乱不成诗。生儿摇醒花飞满城，情意难言总相惜，夜为你所向披靡。君伤悲我一杯，往事难追是难回，再是泪沉于灰，口中知交只是谁。爱不清自尊是知道，叫我负相思，但是此话是这不会与人换尘世。看罢凡尘多少事，能有几人相知。去过后再几次，时光回到就消失。金枝叶的贵人究竟是谁？殿下既已得知，又何必再问？你不想知道我对此有什么看法吗？殿下呢？别告诉我。抱歉，这件事情不说清楚是不行的。也对，也好。真是要了我的命了。